这城市有一块场地真好，那个仲裁。对。来西安啊，兄弟们，一定要吃水盆。应该说来陕西一定要吃水盆，因为说实话，西安的水盆跟东湖比较还是有一定差距的。咱有一说一啊，但已经相当不错了。就水盆里边的粉丝，说实话有点多余，给的量太大了，太大。你去渭南，去东湖吃就没有粉丝，好馍，把馍一抛。哎，这肉还带皮呢，你看它这个肉，皮、脂肪还有瘦肉，还美得很。来，配一个。